立足马力恢复经济，内地发布扶持民营企业31条，从全方位多角度壮大民营企业。民营地产企业是否迎来逆转的机会？ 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欢迎来到楼市政策先锋的时间，我是 Shana， 我们来讲一下近期内地提出的扶持民营经济政策。就在7月19日，中共中央国务院关于促进民营经济发展壮大的意见发布，围绕多个方面提出了31条的政策措施，支持民营企业发展。一句讲完，内地从准入门槛、经营环境、企业重组机制、融资支持、法治保障、用工需求、信用监管等多角度全方位提出了重要的民营经济扶持政策，引导民营资本健康发展，为资本设立红绿灯，全面提升资本治理能力，提高资本的监管能力。那这个政策的意义又在哪里呢？当前中国的经济是回升向上的关键阶段，那我们往期7月18日的楼市政策先锋可以了解到，从近期公布的经济数据来看，上半年内地经济有所好转，但是预期差是目前的主旋律，民间投资萎缩严重，有明显拉车尾的迹象，是经济回升的主要阻力。本次的政策能够提振民间投资信心，增强经济增长的动能，有利于改善市场预期，激发市场活力和创造力，促进民营经济发展壮大。根据二季度经济数据来看，地产行业面临的问题亦都比较突出，存在二季度销售走弱、开工竣工的面积减少、房企陆续进行债务重组等的问题。作为经济支柱产业的地产业，有了这个民营经济扶持政策，又是否能够扭转局面？今年以来，我们可以见到房企融资端政策放松，但是放松的对象都是一些优质的房企以及白名单房企，大多数的民营企业仍然面临着融资难、融资贵的困境。那针对这个难题，7月14日，民营企业融资座谈会召开，相关部门领导人听取了民营企业对第二支箭，即是民营企业发债融资扶持政策的服务范围的意见，更加上今次的促进民营经济发展壮大的意见正式落地，以及房企融资金融16条政策部分延期，国家在时间上和支持手段方面都比足力，预判民营房企现金流危机有望加速得到缓解，民营房企亦都将发挥经济排头兵的作用，成为经济向上重要的底盘。所以说，有了这些有针对性的政策出台，你觉得内地的楼市经济可不可以成功扭转局面？快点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想法啦。好啦，以上就是今期的楼市政策先锋。如果你对我们的影片感兴趣，记得点个关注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动态啦。最重要是给个 like 我们支持一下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